这是我们的价值型投资的投资报酬率。那蓝色的 bar 的部分是我们自己的投资报酬率，黄色的 bar 是加权指数的投资报酬率。这样子，我们从2013年有做统计下来，一直到2022年，就是去年，看一下我这边有标示出来。那绿色的地方就是前两年，前两年我们都是输大盘的，所以大盘呢是都大概都两成多，两年都两成多，那我们都大概一成而已。可是呢，去年的表现就是，你看大盘跌这么多，然后我们还小赚，所以那去年大盘跌两成，我们小赚。那最后的我们如果用算术平均来看的话，我们大概赚 12%， 这九年我们大概赚 12%， 那大盘大概赚 7.5%， 这有什么特别？就是如果我们用复利来看，我们投资通常都看复利，复利的话就会差到两倍，大盘大概只有 8%， 可是我们的有两成。所以这个等一下我会带出一个我想要跟各位传达的一件事情。OK， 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另外一个策略，就是标股的策略。那标股呢？标股就是一样嘛，我们的绩效都是蓝色的，大盘的一样是黄色。我们从2016年统计到去年，如果一样做一般的平均算术平均的话，我们是 7.8%， 那大盘是 6.9%。因为这是从2016年开始算的，所以大盘的那个算术平均不太一样。跟刚刚一样，我们看一下，其实我们这边有三年都输大盘，而且输蛮多的，所以我们的算术平均才会差不多。输多少？他们 这三年大盘都是两成嘛，那我们都只有一成左右而已。这张图影片要讲的观念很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看我们跌的时候都跌比较少，跌比较少之后，算术平均虽然一样，可是我们去看复利平均的话，他们是 10%， 然后我们大概是 15%， 就差很多。有一个重点是，宁可少赚不要大亏，这很重要。大家的钱是要用来做退休规划。OK， 这边也跟各位解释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可能都会很疑惑，我们的报酬率都一成两成，平均下来这么高，那怎么会？为什么大家领的股息，都是3-8% 每一年？为什么？我跟各位解释一下。首先左边是一般家庭资金使用比例，大家像你要日常开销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有其他的，像你旅游金啊什么的，车贷，然后紧急预备金。右边是我们公司一样要有一些紧急预备金。那因为早期我们没有这个大客户，所以早期的时候我们这个预备金会比较高，大概都是 20%。很多我们的获利是被这个一些，因为公司要一些成本支出嘛，要什么记账啊，然后要租金啊，办公室的租金、设备的支出都要支出，所以早期我们的营运金是放大概两成。那现在因为我们有帮忙，所以我们现在的预备金都少了5%，这是差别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如果今天是个人的话，那个人你真正能够用到投资理财的，大概就是60%。六成里面就包含房贷，因为我们假设设定房贷是一个可以获利投资的东西，所以个人的话，房贷然后保险这些，这是你拿来投资理财的地方，所以你真正拿去投资的，即使是家庭可能也只有60%。那公司呢，公司像我这样子做大概就是80%。80%里面其中像这一块第一块上面这一块就是付委托跟他国货币。早期我们记得我们有做对岸的沪港通、深港通，从香港嘛，然后所以我们换一些人民币跟对岸的市场啊，还有做一些金融富邦嘛，我们去买美国的那个证券啊。当初是为了设定说我们要分散风险啊，所以才做这一块。各位看我们价值投资大概占40%以上，那我们的标股大概占15%左右啊，所以其实为什么？我们的绩效很高，可是整个算起来，因为这两个加起来大概才60%，今年这个我们已经减资掉之后剩下美金，那因为减资一半，所以美金变成25%，所以本来可能只有10几%的国外的东西，那这是一个资产的变化，所以我要跟各位解释的是说，这边这两块即使加起来是20%，那为什么到各位手上
的时候，我们扣除掉一些成本之后，为什么到各位手上是3到8趴？是这个原因。好，那这边也顺便跟各位分享一下，就是说，像大家常知道说，像巴菲特的绩效，如果各位有去看巴菲特的绩效，他的绩效不是他的投资报酬率哦，是你持有巴菲特的股票，那他的这几年来的年增长率，就这个股票的价值的增长率。所以假设有一天我们公司上市贵了，那你持有我们公司的股票，那它的增长率，它是在算这个，不是算它的报酬率。它的报酬率当然也很厉害。这时候跟大家做一个比较，就是中间这个部分是我们帮做的一个那个资产配置啊，那他们的钱当然就是全部都用来投资嘛，他们就没有什么预备金啊、营运金这些，那他们也不能够做国外的部分，也不能够买美金的部分，所以就是单纯做股票。所以像他们价值投资跟标股，就大概是80-20%这样的比例啊，所以他们的报酬率呢，就是你看他们每一年都大概10% 啊，然后像去年刚刚赚8%。去年你看大盘，如果从三月起算，因为我跟他们签约是三月算，所以用三月算的话，去年跌了12%，我帮他们赚8%。这是要跟各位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们的报酬率这么高，可是各位拿到手上都是3到8%这样子的报酬率。所以请各位了解这个状况。OK， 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边跟各位简介一下这两个诈骗案，这两个诈骗案最近很有名。啊、最近诈骗案真的太多了，所以我一定要，因为大家都是我的亲朋好友啊，都是亲戚啊、同学，所以我一定要跟各位分享一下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。好，那什么是 IMB 哈？有人不知道吗？IMB 它其实就是一个二胎借贷的平台啊，二胎借贷的平台，它是用来就是大家知道嘛，二胎嘛，就是你东西拿去借贷一次、借贷两次。这样的一个借贷平台，然后他就宣称他可以给你6到10%、哦、那我要跟各位解释一下，其实二胎的优质资产很少，有在做放款，我有在做放款的朋友，你要找到优质资产，其实你要花很大量的人力去找、哦、那找到之后呢，你还要催款，因为有时候款项可能收不好收，因为二胎通常都是比较不良的、哦、所以他这个地方会用到大量的人事成本，可是他却搞得好像他就是一个平台，然后他其他就好像，我是平台，我是一个中介，可是大家想这不合理，因为会借到二胎的人的钱应该是没有那么容易的，那他怎么可能随便开一个平台，他都不用人事费或什么？那他如果要人事费，他的收费应该是这个的3倍。好、哦，他如果今天要开一个平台给你做媒介的话，反正这个是一个不合理的地方。好、哦，然后再来呢，澳丰基金是什么？澳丰基金就是它是成立在一个塞浦路斯嘛，然后它总部在南京东路。啊，这个算计嘛。然后他宣称他每年报酬率是稳定的8%。OK， 那这两个后来 ，IMB 吸金25亿嘛，澳丰也是吸金超过30亿。好，那而且澳丰还更夸张，他还有十几家上市贵公司。他这边列出来，像宝林富锦，宝林富锦也蛮有名的，那他去年就认列了1亿元的亏损。OK， 好，那所以我现在跟各位讲一下他们两者的共同点。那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第一点，其他有几个，第一个就是保本跟稳定配息，通常我只要跟各位讲一下就好，就是什么东西会保本又稳定配息的，只有定存。所以各位如果听到保本又稳定配息这种东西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去跟定存比较，而且一定要去搞清楚它到底做了什么事情。像刚刚宣称的6%到8%，都已经超过了。定存很多嘛，我们今天讲的是台币，那你今天跟美金比，美金也只有4%，好，所以大家要有这个观念，如果今天高出这个东西太多的东西，就可能有问题，好，因为几乎没有东西是保本又稳定配息，好，那这个东西我就跟刚刚我们介绍的东西，我们再引入一次，就是说你宁愿少赚，也不要赔掉，好，所以绝对不要伤到你的本金，这件事也很重要。那我这边也跟各位分享一个。很重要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各位刚刚看到说，我从两个计算年份开始到现在，大盘一个是 8%， 啊，一个是 10%， 用复利来算的话，一个 8% 一个 10%， 所以其实你不管什么时候进场，你都可以拿到比他们刚刚宣称的报酬率还要高哦，所以你不需要去买那些诈骗的产品。
虽然诈骗产品它告诉你它保本，可是那个通常都是骗的。这个东西不保本，这个东西各位随意去买 ETF 就有。各位其实有一个很棒的理财的东西，如果你的钱没有办法在增资的时候join 公司的话，大家有一个很棒的理财产品就是 ETF， 你只要去买指数就好了。好，那我等一下会再跟各位分享一些我们觉得不错的东西。所以这边你看，我这边就特别标出了，你光投资大行就有8%到10%的报酬率。OK， 那这边当然我就跟各位讲说 ETF 其实还不错。哦，我也不做 ETF， 我也不抽佣，所以我就是纯跟各位分享。大家知道 ETF 跟基金的差别 ，ETF 叫做指数型基金。好，那我们做股票，我们要有交易成本，还有隐藏成本。好，那做股票的话，就只有买卖的时候需要付出手续费，好，还有交易税，那其他都不用。那这个是大家会在银行买到的基金。好，基金它就因为基金它这个是主动型基金，就是有一个基金管理人帮你选择标的，所以它的隐藏成本跟它的手续费就会相对比较高。这个是我去帮大家统整的，好，直接做一个总计。总计的话，股票大概是6%，好，那 ETF 的话是 ETF 是做什么？它就是它一开始它在公开说明书，它就告诉各位说它要选什么样的标的，然后用电脑去选。好，所以它的一些隐藏成本相对就比较低，手续费也比较低。好，所以因为它没有太多的人要养，那你主动基金它就有很多人要养，它跟你拿钱它才能够生活。好，所以如果是指数型基金的话，就一样是6%的买卖成本，加上每年0.2%到2%的那个隐藏成本。那最贵的当然是共同基金了。共同基金就是你光手续费就是30%到60%。然后再加上每年是0.2%到3%的一个隐藏成本。好，所以比较它的缺点的话，股票当然就是各位如果没有方法没有时间，那你就没有办法去做。所以有的时候大家会觉得说，好，我付一点给基金管理人让他帮我选优质的东西，其实这是可以的，只要它的操作很稳定很棒的话，其实是可以的。好，但是它的费用相对是比较高，就是大家在买的时候要记得说你花这笔钱是做什么。好，那如果是 ETF， 那它就是电脑在做，像譬如台湾50，就是台湾最大的前50家全职的公司，那它就是每年它就一直换这个清单，每一季换这个清单，然后去帮你选这些股票。那这前50大当然不会打，因为它每年选，它不是一直放在那里就不动，所以这个东西的成本就相对比较低。所以现在跟各位分享一下，所以大家想一下，如果刚刚8%到10%的大盘的报酬率，扣掉这个成本，大概是每年我们就算2%好了，所以大家还是有什么6%到8%的报酬。好，那再不济一点，你真的买到很差的时候，你也可以设想，你应该真的会有，你只要放长期，我们重点是长期，应该都会有5%左右的一个报酬率。好，所以你各位不是真的没有方法，一定要去买那种什么保本保息的东西。好，这边跟各位分享一下。好，那现在这个世界也很乱，那我们可以看到最，所以我要跟各位推荐两个市场，我觉得这两个市场还不错，各位也可以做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因为中美贸易战，所以代工都转，那现在全世界代工就重新洗牌，重新的排列。那第二个就是，看到失落30年就知道我要讲什么。好，那我要推荐这两个市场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两个市场刚好一个是低基期。因为他们刚进去，各位可以想象说，台湾在边角木之前那个起飞的时候，那个市场其实我们的点数是几百点，你可以想象台湾的点数是几百点，然后开始我们代工之后，我们变成几千点的那个时候，那个倍数是翻得很快的。所以为什么我觉得这种低基期的市场就可以考虑？那这个就刚好反过来，这是高基期，它失落了30年，那为什么会推荐？这个失落三十年又是高基期的市场，是因为如果你从1989年开始看，它那个时候是3万点，然后它泡沫经济之后就跌下来，然后这是它，你看它以前都一直没有办法突破这条颈线，突破之后它现在在这里，它就下不去了。好，那现在如果它过3万点以上，就像台股以前在1268了，怎么样都上不去，上去之后要下来就很难，因为这个就是。压力转支撑，本来是压力线，这在技术分析里面有讲。本来是因为大家的期许，这是大家的期许的一个共识。你本来觉得，就像台股不可能回到几百点一样，
对，回到三千点你也觉得不可能，因为回到三千点大家一定狂买，所以这是一个期待效应，所以本来的压力线会变成一个支撑线，它就撑在那。那这两个刚好是可以做一个搭配组合，你就可以做资产配重，你可以买台股，你也可以买这两个 ETF。它 ETF 都有代码，跟大家如果大家买股票有开户的话，它就是两个代码输入进去，所以都这个方面给各位做一个资产配置。如果你现在有闲钱，你没有投资公司的话，你也可以做这件事情。OK， 好，那这边也跟各位分享一下一个，如果财富自由之后要做什么事情。这是我自己的规划，跟各位分享。我的工作是自己做开心的，但是我还是有一些目标跑道。那我的目标，我预计的金额大概是5000万到1亿。所以我跟自己讲说，如果我一旦赚到这个5000万到1亿的这个钱，其实没有差很远，所以应该会有一天会达到。到了之后，我要把我每一年赚的钱的三成，我要成立一个公益基金，然后我要把钱放在里面，好，让它去继续滚。然后每一年赚的钱的三成就放到那个基金，那基金就去把那个钱花掉，去做这个善事。这样，那这个跟各位有什么关系？就是我们常常不是会讲说，如果有一天你中乐透，你要做什么？对，那其实如果你真的中乐透，你中好几亿，那你拿去买房子、买车子、买游艇，然后出去全世界玩 ，OK， 那很好，对不对？那剩下的钱要做什么？然后很多人就因为中了这一大笔钱，最后反而生活更不好。所以我这边跟各位分享，我用我的计划，然后来延伸的话，反正大家就是，我相信大家就是朝这个方向在迈进嘛。那有一天大家可能都会财务自由。如果大家中乐透，那你把该买东西、该想要做的事情都做完了，你或许也可以像我这样成立一个基金会，那我来帮你们那个基金会做投资，那赚的钱你就全部拿去做公益，而且你还可以从那基金会里面你。薪水，那这样对大家来说，你就没有把你的福气一下子都花完，而且你还在帮助别人，这样对这个社会又更好。这是我的一个概念，所以大家可以想想看，就是我当然我会收取一定的金额，因为我要帮你们这个基金会管的话，还是需要一个成本，但是绝对不会跟你大家相信我，我绝对不会跟各位多收，然后我们可以让这个社会更好。当然前提是各位如果发大财。然后中乐透，好不好？反正就是给大家这样一个想法，说不定各位哪一天真的就中乐透，那对不对？那我们可以让这个社会更好。OK， 那接下来就是讲一下，今年我们可能会再办一次整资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其实去年的减资是第一个行情已经出问题了，我想说我们先等着看。然后第二个是，我觉得各位需要拿一些钱回去，然后重新思考。这间公司对你的意义，还有投资对你的意义是什么？所以让大家重新冷静一下，重新思考。所以我们今年应该会再做增资。然后还有一个，之前我跟各位讲，如果我们的资本额超过3000万，就是法律就是规定一定要缴税前嘛。那这个也是一个很高的成本。所以我们去年为什么要减资？就是先把它压到3000万以下。那今年我们会把它加上去，可是不会过3000万，所以我们会有几百万的扣打。那我自己本身有。因为减资的关系，我自己本身手上有一些钱，那我也希望再放进来。所以各位如果这次要参加增资的话，请提早跟我说。那个钱大概是因为我们有一个上限，所以我们钱希望各位是10000到200000之间啊，各位自己去想。然后因为你太多，大家如果每个人都投太多的话，那这个名额就会很少啊。那我们就先来跟我们讲的，我们就先优先的那个。那这个因为要放到那个银行账户里面去，让政府去审，所以这个你讲的就是你只要真的汇钱进去，你就不能反悔。所以各位，请各位好好思考。如果你们要在私底下做转让，那个规则不清楚，其实很简单，那个私底下转让，如果发现你们要跟我们讲要怎么做，你要转让给朋友，转让给谁，我们会告诉你要怎么做，其实很简单。那个各位可以去私底下去操作。这个我就不会跟各位。收什么手续费之类的。好，然后今年的好消息就是我们跟重新打合约嘛，然后他们就加资本的加了1亿上去，所以我们现在是管了2亿的资本，那这是一个好消息。对，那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就谢谢各位。